累死了。又一天过去了，下去吧。怎么一天没上，又那么多条信息啊？爱豆，水塘傻妈在不在呀？水塘，打滚球出现啊！再不出现，我就找面条挂死。哎呀，完了，催音的。我在了。水塘，你这个笨蛋，终于肯出来了吗？你快给我滚球，想开繁衍本，就差你一个人了。你在魏总工前天就交音了。哎，抱歉抱歉，我不就是这几天特别忙吗？魏总工已经交音了，那么快？是呀，干音质量依旧高水准，快去录音啦，好好学学你家那位。好的好的，我现在就去。我家的，这个前缀听起来很不错哦。哇，话据说不愧是国内拿过大奖的，排场就是他。哎，同学，今天演的是什么呀？主角是谁啊？都在经常给的小册子上啊。嘘，要开场了。哦，谢谢啊。这是一个发生在冬天的故事。那年的雪飘飘洒洒地落到了每个人心上。这是你是我唯一的手心。这是魏总工，这不是魏总工的声音吗？哎，同学，那个什么小册子能不能借我看看？哎呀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，都已经说要开场了。给你，别再和我说话了啊。话剧社社长齐卫，剧本齐卫，旁白齐卫。齐卫倒过来就是魏齐，齐卫就是魏总工。STF 剧团出品，寂静清河原著，现代耽美广播剧《小 CV 和网配总工》第一期。怎么这么热闹啊？校话剧社招喜啊。那就是有魏总工了。哎，让一让。你们看，话剧社又开门招新了，看看，齐卫学长帅死了。对，每张海报都能帅得把人秒死。也不知道齐卫学长有没有女朋友呀？得了吧。齐卫各项全能，又长得那么帅，绝壁是个弯的。也对哦，横看竖看都是个绝世总工大人嘛。不过能进话剧社近距离欣赏的话，如果魏齐就等于齐卫的话，那他一定要是弯的，不然老子岂不是白暗恋他那么久了？同学，你是来招新面试的？靠，不是吧？看男主角海报犯花痴，被男主当场抓住，这种设定太二了吧？不是，那个，你好，我只是路过。哎，等等，同学，这是我们的招新简章，拿着，有兴趣的话可以来试试。我对表演兴趣不大，我只对某只总共有兴趣。你可以考虑考虑，我们的队伍在那边。哎，总共是去邀请了。那个，我下课后会去看看的。你都在面试，需要上台做2分钟自我介绍，然后根据要求做一小段表演，很简单。谢谢学长。你叫我齐卫就好。怎么感觉魏总工那么想让我进话剧社啊？
难道是话剧社缺演员吗？哎，就当凑热闹了，还能和总工近距离接触，何乐而不为啊。102号，103号准备。进去了别紧张，完成后从2号门离开，祝你好运。啊，谢谢啊。先从自我介绍开始。大家好，我叫肖驰。我是应用心理系大二的学生。我的号码是102号。肖驰是吧？别紧张。第一个问题，你加入话剧团的原因是？进来打酱油，顺便看总工大人。因为我喜欢表演。还有呢？你有什么特长？我会做音效。哦。以前有什么经验吗？我没什么经验，但是会做。靠，老子做过巨多耽美后期，比你们的音效师牛逼多了。好，还会什么？我会弹钢琴，这个行吗？能现场来一首吗？啊，来现场啊。我们这个学期有个自制话剧，有个要弹钢琴的角色，所以想现场听听看效果。哦，那好吧。要听什么？弹拉赫曼尼诺夫的2号钢琴曲，会吗？这不就是乐章里的曲子吗？不会太长了吧？这个曲子弹完得40分钟，时间太长了。那就李斯特的《爱之梦》吧。这个可以。原来老大对古典乐也有研究啊，好厉害！又是乐章里的配曲，齐卫，你就是为总工买。不错，回去等我们通知吧。谢谢你来参加面试。那再见了。哇，900多条信息，怪不得我的小七哥卡得那么销魂啊！我去，末日银河坑掉了，这个小说我都追了好久了，等剧都要等残了，居然就这么难沉掉啊。水塘 baby， 后期妹子已经收到音了哟，是阿小做的，这个妹子极度靠谱，保证不坑爹，马上就能出剧了，这次又能看到你和魏大神的强强合作，好幸福。那当然，我闹了这么一个分身，为了能做所有和总工一起配的剧的后期，能不靠谱吗？窝头妹子客气了，期待出剧哦。我还有些音要录，先下了，拜拜。还是上后期的专用号，老老实实去做后期吧。下载完成，先听魏总工的干音。Hello， 酷狗。多少钱？报你一晚上多少钱？10个小时后你该在排练厅，现在带你去睡觉。你几年没碰琴了？你是我唯一的首席。唉，每次听完总工的声音都像在和他谈恋爱啊，现在又能和本尊近距离接触。小鸟在前面带路，啦呀我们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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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板，买一个可爱多。哎，魏总工的海报还在啊。
就算隔着橱窗玻璃，还是能被帅的光芒闪瞎眼啊。嗯，哎，偷拍一张回去当福利咯，嘻嘻。学长好。哎，难道海报加可爱多能召唤总攻吗？叫我齐卫。你的嘴啊，怎么了？全是巧克力。哎啊，哦哦。小石啊，你的手机号码是多少？啊？啊什么？周末话剧社新人开会，你没来。廖天说没你电话，怎么回事？什么电话？没有人问我要电话啊。我被录取了。嗯，电话给我，周六下午1点，每周一次例会，别迟到。可是我什么都不会啊。去打酱油啊？那就从酱油打起。那我先走了啊，再见。小天，再找几个男生把这个广告牌给抬走。再见。啊，还以为海报加上可爱多能召唤总攻的，原来是广告牌的功劳啊。真的不该一次接那么多剧，好累啊。水棠，姐想去接楚天的末日言和，怎么样？有兴趣没？想找你和魏琪配。什么？末日言和？嗯，姐，这剧不好做，那么多双眼睛看着呢，做好做坏都不讨好。嗯，魏琪怎么说？他要做我就加入。果然，你个没主见的小水棠，还得你家大神给你拿主意啊。姐姐，他不是我家的好吗？哼，我还真的希望他是我家的，可惜人家看不上我。得了吧，我刚刚去敲他，他说你没问题他就没问题，你们真是神一样的同步率，这下答应了不？他真的这么说？嗯，那好吧，我接了。齐卫。是魏总攻，真是念什么来什么。齐卫学长。嗯，你在忙啊？算吧。不过快忙完了，学长什么事儿？这样，团委朱老师的儿子在学钢琴，想找个钢琴老师，你感兴趣吗？我没教过学生啊。不过可以试试。好，明天晚上7点半，教职工宿舍7号楼201。怎么有课？不是，学长，职工宿舍楼在哪里啊？这样，6点半你在西角3等我，我带你过去。可是西角3又是哪里啊？是不是宿舍楼下面那个大食堂对面？是的。那就明天午饭后见。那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哎呦，囧死了，好丢脸啊。干杯！干杯！小池子，今天社团聚餐，你怎真没动力啊？我今天干了一天的苦力啊，好累啊，完全没有力气说话，只想快点回宿舍躺尸。时间也不早了，今天就结束吧，我先去买单。夏萌学长，齐学长那么帅，有没有女朋友啊？哎呀，你们就别想了，上个学期他自己说的，好像是有女朋友了。啊？什么？我就知道老大是网恋还是什么的，喜欢个姑娘从来都没见过面。真的假的？我怎么都没听说过。反正也就是有人向老大表白，他都这么拒绝的。老大心里有人了，大家都歇歇吧。哎，咱们话剧社又不是只有老大一个。他有女朋友了？是女朋友啊。
我没戏了。小石，再见。嗯，再见。他怎么有女朋友了呢？好不容易喜欢上一个人，都没有表白，就这么失恋了。魏总管，小石，老大，什么事儿啊？到家了。哎，你喉咙怎么了？小石，怎么了？老大，我睡了。那你好好休息。这小孩刚刚就有些不大对了，一群人凑在一起，怎么吃了一顿饭跟丢了魂一样。小夏子，刚刚你们说了我什么八卦？没啊，就是说你有心上人了，好让新来的小姑娘别做傻事伤和气嘛。下次别提了。哎，好的好的，多谢老大手下留情。哎，老大我睡了啊。是这样吗？下周不给小家伙可爱多吧。这一周怎么做什么都不顺，月账的后期被啪了又啪，难道要我这个失恋的人做出什么暧昧的 happy ending 的感觉吗？小池，打起精神，一个齐卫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不就是长得帅吗？不就是各项全能吗？不就是声音很好听吗？不就呀，谁啊？老大是你啊？他得说什么呀？嘴巴一动一动的。我的耳机。老大，那个对不起，你刚才说什么呀？怎么不接我电话？哦，手机落家里了。其实平时也没什么人找我，我就没回去拿。老大，我最近很积极参加社团活动的，所以我没犯错吧？你来图书馆上自习？反正今晚没事做。你跟我来。哦，又要做苦力吗？你在这里等我啊。没要我干活？那到底什么事儿啊？喂，慧慧。啊，可爱多。吃吧。老大，等会儿是不是要刷道具到天亮啊？所以先给我甜头。我又不是周扒皮专门剥削劳动力的，好好吃你的可爱多。哦，一个可爱多能解千灾愁啊。可惜魏总工还是有女朋友啊。又吃的满嘴巧克力，擦擦嘴，走吧。去哪儿？你不是要去图书馆自习啊？哦，走吧，好好的学习去啊。啊，等等老大，这什么情况？你把我叫过来就是为了请我吃可爱多？就是请你吃可爱多啊。刚在路上看到你，喊你你也不应，上次说要请你吃的，这次不过。话剧社里最近都是些杂活，你做得很好，辛苦了。就这？就这样，下回别丢三落四的到处放手机啊。
白吃消吃，一个可爱多就能把你收买了。唉，算了，认了。管他是一个妹子还是一打妹子呢。明天就要感受话剧社36小时惨无人道的排练了。那不是老大吗？老大，你在干嘛呢？没什么，就坐着想我事儿。老大，你是不是在想话剧的事儿啊？借我靠一会儿。哎，老大，安了。大家都一条心，一定没问题的。嗯。小池，你毕业以后想做什么？我没什么理想。毕业后呢，要是能有专业对口的工作就去干，没有的话我就去教钢琴。等老了就存点钱去鼓浪屿上买个靠海的房子，然后听着海浪声变成个糟老头。最好啊是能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我真羡慕你。哎，我就是典型的胸无大志，有什么好羡慕的。我从小受的教育就是什么都要做到最好，现在觉得真他妈累。哎呀，老大，你很厉害啊，各项全能还坚持校草。是挺辛苦的，不过能者多劳嘛。那个电影里是怎么说来着？能力越强，责任越大。嘿嘿，看不出啊，你小子还会安慰人啊。动动嘴皮子谁不会啊？我也不能帮你分担，只能精神上支持你了。老大。别动，让我抱一会儿。小池，表白表白啊。老大，你是不是有女朋友了？靠，你白痴。那个是我帮姑娘们问的，我们班上有姑娘暗恋你，让我问你的。你看我忙成这样哪有空谈女朋友啊。哼，也没有男朋友。好了，去图书馆自习吧，我去忙了。那个你去话剧社，我去帮忙吧。我要去实验室，你要来看枯燥的实验吗？那你加油吧，我去图书馆了。小池，明天见。明天见。他没有女朋友也没有男朋友，哦耶。先到这儿，各组休息，下来吃可爱多。可爱多啊，我要个蓝莓味的。草莓草莓，小七帮我拿个草莓的。啊，没有巧克力的了。吃这个，给你巧克力的。老大你辛苦了。好奇怪啊，每次和你坐在一起都会觉得特别安静。吃你的巧克力，少拍马屁。哦，我实话实说嘛。这么甜啊。哎呀，甜再好嘛，做导演费脑子，补充葡萄糖增强代谢。就你名堂多。对了，你喜欢鼓浪屿吗？我是在那个小岛上生的，我当然喜欢啦。等忙完这部剧带你去岛上面住几天。是社团的福利集体活动，到时候这部剧在岛上也要演出一次，大家一起去。好。好了，打起精神，开工。哎，小池子，你帮我去仓库拿下颜料吧，我腾不开手。哦。
底要怎么做，你才能接受我？笑笑，上个学期我就说得很清楚了，很抱歉。老大，小学姐喜欢老大吗？抱在一起了？我不是输不起，我只是真的没办法接受你拒绝我的理由。他到底是什么人？齐卫心里有个人。笑笑，感情的事情不能勉强，我和他有些胆小，我怕吓到他，只是看着他每天过得无忧无虑，我就很开心，我好不容易才找到他。你是好女儿，适合更好的。是谁呢？是谁啊？齐伟，我一直以为那时候你说你遇到对的人是随便找了一个理由诓我的，我一直认为你是不平凡的人，以为我自己会是能陪着你走下去的人。我不过就是个21岁的毛孩子，想了太多反而力不从心。我要的不是变成不平凡，而是想知道自己究竟要的是什么。他能帮你想明白？哼，我是见到了他才开始这样问自己的。你妹的，到底是哪里来的白莲花，在戚薇心里生根发芽，都让总工开始思考人生了。哎，烦死了。小池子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没事儿，水彩盒掉进池子里了，我再去买一盒。小池，你能吗？啊，有事吗？你也把你的脸擦干净了再出去啊，跟个大花猫似的。好歹你也是我们话剧社的人。嗯，哦，我一会儿会擦的。没事的话，我走了。哦，神啊，谁来收了这妖孽啊？我还得和妖孽配末日银河啊！深情的念，我一直都在你身边，我爱你。是啊，我一直在你身边，我爱你。可是你心里有朵白莲花，那我该怎么办啊？老大，我敬你，没你我们做不到那么好。哎，这是大家一起努力的结果，干了。小池子，来和哥哥喝一杯。朋友一生一起走，那些日子。哎，小池子，你们先走吧，我把这个醉鬼送回去。老大看起来也有些醉，你看着点，到家联系。嗯，你们路上小心啊。老大，我没事。小池啊，陪我吹吹风，不然等会儿回去太难受了。总觉得少了点什么。哎，老大，你干嘛去啊？老板，给我一个可爱多。哦，老大，大晚上吃可爱多，太锻炼牙齿了吧？吃。哦，老大，我们回去吧，你醉了。嗯，就是有些晕，吹吹风，过一会儿就好了。每次完了你都得这么被关一次啊？不是你说的吗，能者多劳。嗯，不过大家是真的开心，
老大你超级厉害啊。是我们大家很厉害，分工合作，我只是把大家做的放在一起罢了。哎呀，你太谦虚了。而且啊，我发现我开始喜欢上话剧了。嗯，那你当初来话剧社不是因为喜欢话剧啊？我是说我喜欢这次的故事。嗯，看演出的时候我想到我爸了，虽然没有剧里的父亲那么严厉，但是爱是一样的。我和我爸其实挺像这个剧本里的父子，我从前一年都见不到他几面，很讨厌的。但是就是在去年，我在上课的时候突然接到电话，说我爸人在医院里。我吓了一跳，他却乐呵呵地和我说，小子，你爸今天翻车了，底朝天地进了一米深的水池，竟然就擦破点皮。你爸命大，捡回一条命。哼，那天他语气说得太轻松了，我挂了电话才觉得后怕，跑到厕所里去哭。那时候我才发觉，他一个人在外头拼命，我觉得孤单，但是身边还有妈妈。可是他却总是去哪里都得他一个人担着。快熄灯了，回去吧。老大，你想爸妈了就给他们打电话吧。你是不是很久没给他们打电话了？你怎么知道？我猜的。我明天打给他们吧。记得好好表现一下啊。好。那我明天要检查。嗯。鼓浪屿的晚上真的好漂亮。小石，你先去吃东西吧，我来帮你烤会。好啊。小池学长，你的声音真好听，人也好，特别温柔，怪不得老大和你走得特别近。就是就是，还会做饭，新世纪好男人呐。小池，你有女朋友吗？我们小千恋你。不是的不是的，我就是说萧池学长你做的饭好吃，这姑娘平时歪歪过度了。这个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呀。是我们社的吗？学长你们在一起了吗？还没，我只是他很受欢迎，现在这样就好。学长，那姑娘什么样的？不行我们就帮你再找一个吧。他那样挺难找一样的了。说嘛说嘛，什么样的？他很能干，很好看，很温柔，哎呀，反正什么都好。老大，你今天怎么了？喝酒喝那么快，慢点慢点，我们俩好好喝呗。老大，哎，那个，我们换个话题吧。你们不是本地人吧？第一次来鼓浪屿。啊，继续这个话题嘛，还有别的线索吗？说不定我们就帮你找到了。你们找不到的，别的任何人都不是他。老大好像心情不太好，我们换个地方聊吧，躲避战火。走走走。喝的那么急，喝什么喝？该醉生梦死的是我吧。哎，老大不冷啊，你耍帅可耻啊。老大你喝多了没事吧？你累了吧，去把头发吹干了再睡。很快就干了。累惨了。
你做的海鲜很好吃啊。哦，上床了。白莲花，你在哪里啊？哥要和你的男人睡了。好想在你面前显摆显摆啊。嗯，我爸妈都很会做饭，看多了就会了。嗯。哦，对了，老大，柳天和珊珊真的在一起了？嗯。什么时候的事情啊？我都不知道。我听夏萌说，柳天他们家有点地域保护。就是他们就是唱歌那天，我和柳天说，曲子几家那边的姑娘，容易有情人终成亲兄妹，而且我会鄙视她。老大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有幽默感了？实话罢了。他们这样，我看着累得慌。这样真好，珊珊是个好姑娘，温柔又能干，画画是真漂亮，江南女子范儿。你也喜欢这样的姑娘？哎呀，这样的姑娘谁都会喜欢，好不好？那你喜欢的也……嗯，她呀，嗯，她不会画画，不过唱歌很好听，很温柔，也……睡吧。哦。嗯，我醉了，你睡你的。哦，啊，亲密抱着我，是享受你的标准姿势啊。嗯，我圆满了，可是好不舒服啊。别乱动，闭上眼。嗯，是。我勒个去，竟然醒着。睡觉。是。小石，啊，老大，你来了。小石啊，祝老师想让你也肖邦。啊，我可以跑龙套了。不是，你也肖邦，祝老师说你有艺术家的气质。什么？这不行，不行，我不行。你让我这么个劳动力演主角，你让演员组的男生们情何以堪啊？我演李斯特。李斯特怎么了？又不是耽美剧，你演肖邦的男人或许我还考虑考虑。老大，我觉得您演主角就很好，这个剧大家忙活了那么久，不要冒这么大的险吧，我真的不行啊。第十五页倒数第三行，你来词。老大，你来真的？我不在暴君的屠夫面前演奏。肖邦是爱国主义钢琴家，在波兰列强的血腥统治长官面前都不畏强权，你倒好，像是个被强权吓傻了的钢琴家。是吗？这个本子是我暑假定的，因为看了一本小说，对肖邦突然感兴趣了起来，但老师们都不赞成，说难度太大。这样啊，肖邦不会是乐章吧？老大，其实并不难的，只要想做就一定能成功的。如果你让我演肖邦，那我就演吧。嗯，你们多啪我啊。不，哎，多教教我就好了。嗯，你听听。哼，我不在暴君的屠夫面前演奏，我不会再把波兰人民的生命当玩笑，自己去奢华享受的小人面前演奏。还不错吧？老大，压死了。哼，我做导演很凶的，你会怕吗？不会啊。到时候后期音乐也得你录制，会很辛苦的。没关系的，我们一起努力就行了，我们可是最牛的话剧社。嗯，老大，我有事问你啊。说。嗯，那个，老大，为什么你喜欢抱我啊？嗯，就是喜欢。哦，这样啊。而且社团里面别的男生都有女朋友了，会砍死我。女生的话会招惹八卦。剩下的只有你了。
在你没有女朋友之前还能抱抱。你的白莲花呢？哎呀，乐乐花大概不在他身边吧。哎呀，没事没事了，莲花不在，我随便你抱啊。老大，下周就是你生日了，嗯，有没有特别想要的东西啊？我教钢琴拿到了好多钱啊，可以给你包个大礼哦。生日礼物不是该偷偷准备送的？哪有像你这样直接问的？那是姑娘喜欢的浪漫了，我走实际派的，给你个惊喜你不喜欢，不如送个实在点的东西啊。比如？我不知道啊，所以才问你啊。不用了，我没什么想要的，不用破费了。不行不行，老大你平时那么照顾我，还给我买可爱多，要不我买些可爱多给你。可别，我可消受不了那么甜的重礼。那你想一样。那你弹首曲子给我吧。啊，弹曲子啊，难度系数好大啊。老大，我每天练习肖邦都累死了。不是你说要送的吗？都没点诚意。我没说不送啊。我考虑考虑啊。还考虑考虑？伤心啊。哎呀，反正啊，你到时候就收着我的礼物就行了。老大，你是我们的精神支柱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寿比南山。改天请大家吃饭，大家都辛苦了。哼，和老大混一点都不苦。老大，我们先走了啊，你快拆礼物吧。这个金色可爱多是你给的吧？谢谢，小石。啊？我点的歌呢？你不会真的没准备吧？哦，我现在弹给你听。这世界很复杂，混淆我想说的话，我不懂太复杂的文法。什么样的礼物能够永远记得住，让幸福别走得太仓促。云和天，蝶和花，从来不需要说话，断不了依然日夜牵挂。唱情歌说情话，只想让你听清楚，我爱你是唯一的倾诉。唱一首简单的歌，让你的心情快乐。爱情就像一条河，难免会碰到波折。这一首简单的歌，并没有什么独特。好像我那么的平凡，却又深刻。大寿星，好听吗？好听。小池，告诉他你有多喜欢他。小池，我……你先说。小池，其实我……小小姐。什么样的礼物能
想让你听清楚，我爱你是唯一的倾诉。唱一首简单的歌，让你的心情快乐。爱情就像一条河，难免会碰到波折。这一首简单的歌，并没有什么独特，好像却